我二叔的老爷车又有新的进展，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二叔最新的这个老爷车的进展。哎，一天呐都可着笑的了。昨天二叔兴高采烈的去拉土，看看。人家车没毛病，这不是斗子车轱辘不行吗？那是轱辘不行吗？那是压太多了，哪有这么拉的？这弗拉一下子都要冒出来了。人家轮胎也干瓣了，轮毂也干碎了。这个轱辘现在二叔正在焊呢，原来的那轱辘那都已经碎的不能用了。这个轱辘又是个旧的。